应该没了吧？应该去飞了一队。卡死的吗？什么卡？投屏卡吗？哎呦，那肯定是网不好。那我们下播吧，休息一天吧，明天再播吧，兄弟们。重新投一下，应该就好了。哎，怎么投不上屏啊？果然有问题。扫码成功。感谢小球球的高能预警，感谢球哥昨晚排了个火地吗？什么意思？真的假的？还是有点卡啊！我看他不卡呀，你骗我！我看着一点也不卡，谁说卡的？是不是谁发弹幕说，哎，输入卡了即可欺骗主播？卡的话，重新进一下吧，我这边看不卡。是那种投屏不同步，还是那个卡的总是加载？我刚听到有人啪一声，我操，真有人！我以为我眼睛聋了，你知道吧？真有哎！听他爬了还没打我，你说这个人是不是人才？这都没死，有点离谱。我被他吓到了，兄弟们！我被他吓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吓死我了！我说吓死了，他们！
正好这个飞机声一来，我什么都听不到。这是围墙。这人是个六哥啊，六哥惹不起啊，一万。挖醉了。浪费我投掷物，我的妈，气死我了！我靠！我跑那边去啊！搞的是不是一个人啊？你擦一下。杀个人真费劲。感觉我大盘机现在贼屌，好吧，很恐怖。他头子被我打2枪头了已经，这个3级头。哇，这个圈都这么小了吗？
到底卡不卡？真的吗，兄弟们？房管卡吗？房管卡的话，群里跟我说一下。房管一般不会骗我的啊，房管如果骗我的话，工资就没了，你知道吧？房管应该是不会骗我的，说实话。我去，感觉不太妙。呜，有人！怎么这个怀疑是那个人队友？都是六哥之神。应该是那个人队友，就贼溜那种。他应该顶上，我们直接把他冲了。哎，他怎么成盒子了呀？我服了。哎呦我丢！哎呦我丢！哎呦我丢！看了一眼房管给我发的微信，你知道吧？气死了！怎么这么狗啊？我怕这都能被打，你敢信？就离谱！不，这把的人为什么这么阴啊？我靠，一个比一个阴！刚才好像这是漏了一下，看到没有？你看，这溜的样，像小溜一样。你看看，不跟你们玩了，可以吧？我走了。前面还有人，看到没有？不行，我要把这人揍死，这个人贼恶心。还搁这趴着，我的妈！这应该就是那个人吧？他队友死了，你看，就是他，拿把 VSS。那个卡的话是看着投屏卡吗？还是现在看着就会加载那种？哪种卡我不知道。好像确实有人说卡，有的人卡，有的人不卡，很离谱。我说话都卡吗？我去，你这纯属胡扯，好吧？妈真醉了。
车被换过的，没事加个油吧。蓝光实照不卡是吧？来来来，把画质全部开成实照。